果说郑浩你都误会陈志涵，他最大梦想是要当律师，陈律，对他也要跟我一样成为陈律师，对啊，所以我就说你怎么会去教导一个被告去做？其实你的业务被抢走了哦，那我不会呛北检，北检我爱你，北检我爱你。好，但他后面有讲，但好像已经告诉检调这个，就是说李文忠说这一个收入是政治现金，所以这是一个死期。所以我们说陈志豪这个行为有可能啊，就是说刑法165条湮灭证据罪，就所谓的伪造、变造、隐匿或这个湮灭这个他人刑事被告证据，这个他人刑事被告，当时候谁是成为被告？就是李文忠。李文忠，你直接开始叫他翻供嘛？好，当然实务上有一个说法是说，这一个他人的证据必须是物证。对，哦，那如果是证词这部分就看检调他接下来怎么处理了。好，但是一个更重要是说。今天这个新闻出来，除了刚刚郑浩你讲了，其实要营造一个风气，接下来可能要处理陈志涵。第二个更重要就是阿贝出不来，谁是金猪奖？就是陈志涵嘛。就是啊，就是你呀，不然还是谁？之前还在讲说啊，这个蔡壁如因为他翻供讲那个 Win 这个 USB， 就搞了半天，就是你讲共视觉。难怪地院的6点理由是把陈志涵明定的。是啊，所以我没写蔡壁如。是啊，所以你看哦。今天陈志涵还讲说啊，他看到那个裁定写什么尊重审级制度，对，这句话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尊重审级制度的什么那个内涵，就是湮灭证据，对啊，湮灭证据就是什么，包含串供啊，就是今天讲这个，对，你去叫李文忠去把政治现金讲成其他收入，那我说你就算要当律师，当一个好律师，其他收入什么，你也要讲出一个东西嘛，对，比如说是赠与嘛，对，你要给他个建议对嘛？你说其他收入赌来的，对，赌博当然还有赌博罪，对。但 anyway， 就是说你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一波来讲，陈志涵目前他除了 QR code 有侵占公益款，对这件事情，检调接下来会去办，甚至我觉得放了这个风声，有可能检调有在怀疑，在之前做假账。我不知道陈志涵有没有参与其中，有没有角色？有没有角色？假设他做假账，他有参与其中，他就是共犯啊！对啊，端木正都以这个伪造文书起诉，那陈志涵接下来这个就是要检调要办，所以我说观众朋友，我们要看懂这个新闻。对，这个新闻不是跟你讲说啊，陈志涵传一个赖给李文忠，那个不是重点。对，重点是检调要从这边去着手，他这个是一个结果，他要看陈志涵后面你的角色是什么。对，检调我已经闻到那个血腥味了，我已经闻到检调张开血盆大口，一口把陈志涵咬下去的那个味道，所以我们持续观察哈，搞不好陈志涵真的应小薇的室友也不一定。熊大律师，对我看过串供的，没看过串供的这么嚣张。对，你跟李文忠讲话。讲完话你就最好面谈，面谈完后你再跟柯文哲面谈。对，你一路上陈志涵都是回报，都用赖回报，对不对？赖回报全部都被检调掌握，对不对？被检调掌握就很清楚。第一个，他怎么知道李文忠跟检调讲收入是指政治现金？是。第二个，你凭什么？我希望李文忠可以换个说法，是，他还去改变李文忠的供词，是。所以这会怎么样呢？第一个。侵占公益罪，陈志涵可能吃不完兜着走。灭证罪、串供罪有没有罪？来给大家看。这个呢是刑法灭证罪165条，伪造、变造证据。他有没有要求李文忠变造证据？是有嘛？第二个，陈志涵被传的时候是用什么身份？是用证人。对，对不对？对。可他从头到尾都知道这是政治现金。是。可他面对检方的时候，他就说不是政治现金，是业务所得。这是作伪证，他明明知道是政治现金，没有错。我觉得我讲郑浩，你太小看陈志涵。陈志涵他是在做法律咨询，他是律师，你知道？他说不要讲政治现金，要说其他收入。他的最大梦想是他成为律师，所以他知道那是政治现金。是啊，所以如果他知道检察官传他还骗检察官说那不是政治现金，是其他收入，那就作伪证啊。是啊，没有错。所以我说。
大家要看懂，就是说在起诉了之后，检调为什么三番两次特别把陈志涵拉出来，一下子讲共识决这个事情。灭证你有一件事哦，第二个今天又跑出这个事情，那当然这个事情本来就在起诉书里面，大家可能看太快，没有特别去注意，但今天把它特别拉出来讲，就代表检调要开始对陈志涵下手，要办陈志涵了，对，要下手，然后第3次你就进来了，是啊，所以我说陈志涵之前 QR code 这事情，他还一副这个出来，还直接呛北检，搞不清楚状况，搞不清楚状况，那共识决之后，他怎样？他推给蔡壁如。对，好，那这件事情，请问你要推给谁？推给李文忠吗？李文忠没有改证词吗？陈志涵今天还在那边开记者会，振振有词，还替自己，当然你可以替自己申冤了，但是你不要忘记，凡走过必留下痕迹。你看哦，他跟柯文哲怎么讲？哈，原本我还希望他李文忠换个说法，说其他收入。我就说你是律师吗？我说这好像是我在讲，如果你是我的当事人，我会说，创夏换个说法好不好？换个其他。你是有正式律师考试的，对啊，他没有才会犯错。所以我说正浩你都误会陈志涵，他最大梦想是要当律师，陈律，对他也要跟我一样成为陈律师，对啊，所以我就说你怎么会去教导一个被告去做？其实你的业务被抢走了啊。哦，那我不会呛北检，北检我爱你，北检我爱你。好，但他后面有讲，但好像已经告诉检调这个，就是说李文忠说这一个收入是政治现金，所以这是一个死期。所以我们说陈志涵这个行为有可能就是说刑法165条湮灭证据罪，就所谓的伪造、变造、隐匿或这个湮灭这个他人刑事被告证据，这个他人刑事被告，当时候谁是成为被告？就是李文忠，你直接开始叫他翻供嘛。好，当然实务上有一个说法是说，这一个他人的证据必须是物证。对，那如果是证词这部分就看检调他接下来怎么处理的。好，但是一个更重要的是说，今天这个新闻出来，除了刚刚正浩你讲了，其实要营造一个风气，接下来可能要处理陈志涵。第二个更重要就是阿贝出不来，谁是金猪奖？就是陈志涵嘛，就是啊，就是你呀，不然还是谁？之前还在讲说这个蔡壁如，因为他翻供讲那个 Win 这个 USB， 就搞了半天，就是你讲共识决，难怪地院的6点理由是把陈志涵明定的。是啊，所以我没写蔡壁如。是啊，所以你看哦。今天陈志涵还讲说他看到那个裁定写什么尊重审级制度，对，这句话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尊重审级制度的什么那个内涵，就是湮灭证据，对湮灭证据就是什么，包含串供就是今天讲这个，对，你去叫李文忠去把政治现金讲成其他收入，那我说你就算要当律师，当一个好律师，其他收入什么，你也要讲出一个东西嘛，对，比如说是赠与嘛，对，你要给他个建议对嘛？你说其他收入赌来的，对，赌博当然还有赌博罪，对。但 anyway， 就是说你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一波来讲，陈志涵目前他除了 QR code 有侵占公益款，对这件事情，检调接下来会去办，甚至我觉得放了这个风声，有可能检调有在怀疑，在之前做假账。我不知道陈志涵有没有参与其中，有没有角色？有没有角色？假设他做假账，他有参与其中，他就是共犯啊！对啊，端木正都以这个伪造文书起诉，那陈志涵接下来这个就是要检调要办，所以我说观众朋友，我们要看懂这个新闻。对，这个新闻不是跟你讲说陈志涵传一个赖给李文忠，那个不是重点。对，重点是检调要从这边去着手，他这个是一个结果，他要看陈志涵后面你的角色是什么。对，检调我已经闻到那个血腥味了，我已经闻到检调张开血盆大口，一口把陈志涵咬下去的那个味道，所以我们持续观察搞不好陈志涵真的应小薇的室友也不一定。